现在是北京时间7月8号的下午2点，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湖南省华容县洞庭湖大堤的决口现场。现在现场的气温是将近35摄氏度，现场的这个风也非常的大，不断将地上的沙尘吹在空中。大家透过镜头可以看到，在我身后呢，救援人员正在进行紧张的封堵作业，决口也越来越小。